很多人呢使用 AI 到現在呢，還是跟使用搜尋引擎沒什麼兩樣。今天我們就整理5個必學的 AI 使用技巧給大家哦。往下來看吧 ，Go！ 嗨，我是阿湯。即便現在 AI 呢發展的已經真的非常的厲害，如果有在深入使用的人，大概都知道現在 AI 有多強。不過你敢相信嗎？還是有人會問阿湯說，AI 大家都說的很厲害，很好用，但是我用起來怎麼好像沒有特別好用的感覺呢？這個呢，主要是因為你針對 AI 的使用呢是沒有技巧的去使用。比如說，很多人呢在使用 AI 的時候呢，跟以前在使用搜尋引擎沒有什麼兩樣。簡單的一句話，簡單的關鍵字，然後去問 AI。那這樣的用法呢，當然你會覺得 AI 好像沒有什麼好用的，或是用起來跟你以前在搜尋資料有什麼差別呢？畢竟呢，現在 Google 的搜尋引擎也都有 AI 摘要了嘛。那你直接去搜尋得到了這個答案，跟在 AI 裡面得到的答案，當然是沒什麼差別的。所以呢，今天只要你看完5個我分享的 AI 使用技巧之後呢，之後在使用 AI 的時候，把這些技巧運用進去的話，你就會感受到 AI 真的是好用了。好，首先我們第一個要講的 AI 的使用技巧呢，也是大部分剛入門 AI 的時候最容易遇到的問題。就是呢，把 AI 當作一般的搜尋引擎，或者是呢，給 AI 的這個指令呢，太過簡單。好，比如說你今天想要知道一個食譜的做法，你可能會這樣跟他講哦，3杯雞的食譜，然後他就真的出來了。其實也沒什麼毛病，但是呢，跟你去 Google 搜尋引擎找出來的資料沒什麼兩樣。特別是呢，現在 Google 其實也有 AI 的這個摘要結果，所以你去搜尋 Google 的話呢，會跟你這邊得到的答案大致上是如出一轍的。再來，比如說你會問他要怎麼去寫履歷，說真的，怎麼寫履歷這件事情呢，這樣問的話有點太過廣泛了，因為他不知道你要寫履歷的對象、公司，或者是你想要以什麼樣的方式去寫，還有你要應徵的角色是什麼，這寫出來可能都會有點不太一樣。所以像這樣問他的話，就只能給你一個很通用的答案。基本上呢，跟我們剛剛講的一樣。這樣呢，跟你去 Google 搜尋的基本上也是沒什麼差別的。再來，比如說你今天是想要健身，你可能會跟他講說，幫我做個運動菜單，或者是健身的菜單。那這樣的情況下，他也只能給你比較通用的這種結果。他不知道你現在的年紀，你需要的是什麼，一周可以訓練幾次，你可以在哪裡訓練，你有沒有器材之類的，這些他通通都不知道。所以像這樣去問 AI 呢，得到答案基本上呢，9成9是無效的，你也用不到，你一定會再花時間反覆的去詢問，然後得到答案，最後才整理出結果。所以呢，我們第一個要學習的 AI 技巧呢，就是要把 AI 不是當成搜尋引擎，而是讓 AI 變成你的專業的顧問啊。比如說呢，我們剛剛3杯雞的食譜，我們可以這樣修改，請你扮演一位專業的食譜插畫家和廚師，我需要什麼的制作指南，請不要只有給我純文字的步驟。請幫我內容整理成呢，像是備料檢核表，然後視覺化步驟拆解，然後有什麼步驟這些，然後全部呢把它列出來，最後呢再列出一個新手最容易做錯的細節。那麼這樣的指令呢，感覺這個內容就會比較豐富一點。我們來看看生成的結果。好，這邊呢它食譜的部分已經生成完了。你看，相較於剛剛這種單純準備食材然後步驟的說明，這邊呢主要是讓你可以後續再生成內容來使用，比如像備料檢核表。你可以在這邊有一個打勾的範圍，然後它有給你，那你可以複製下來把它列出來就好。再來像是視覺化步驟拆解，它這邊把畫面描述通通都給你了，那你可以把這些步驟把它複製下來，那可以讓 Gemini 呢再去重新生成一張這種食譜的圖片出來啊。你看我讓它重新生成這個圖片出來之後，有5個這個步驟，是不是看起來就非常的不一樣了呢？再來第2個部分，像我們剛剛提到履歷的部分一樣的，我們要賦予 AI 一個角色之後，讓他呢去審閱你的履歷，然後用專業的角度給你建議去怎麼修改，而不是你去問他說，哦，我要怎麼去寫履歷。基本上這樣的說法呢，得到答案呢一點幫助都沒有。比如說你可以像這樣講，你現在是 Google 具有10年經驗的資深人資經理，請你審閱以下這份履歷，並用嚴格而且專業的角度給你3個致命缺點，然後每一點要告訴你為什麼我這樣會被刷掉，我應該怎麼修改。大概這樣的方式，然後去檢視你的履歷。那我們來送出看看。我們來看一下這個生成的結果。你看它第一句話就直接把你打到谷底，我大概只會花6秒鐘，然後把它直接移到感謝函的資料夾裡面。好，這邊以下呢就有提出你的致命缺點，為什麼會被刷掉啊？你應該怎麼去修改？那你可以針對他提出的這些建議，然後去改完之後，然後再反覆再把它丟回 AI，用一樣的 prompt， 然後再去看看它可以再給你什麼建議。在這樣的反覆的調整之下呢，你的這個履歷呢就會變得很不一樣。
所以呢 AI 的部分呢，像是履歷要調整的話，你可以直接給他一個角色，或者是像你要去的公司是哪一間，你要應徵的部門是什麼，應徵的職位是什麼，都告訴這個 AI， 讓它以這個身份跟角度，然後來幫你看看要怎麼去做調整，這樣才是正確的用法。再來我們剛剛提到的第3個範例，像是健身的菜單啊，你這時候一樣可以給它賦予一個專業的身份，你是一個專業的健身教練，那你的身份是什麼什麼什麼，那運動時間有多久，那設計一套在哪裡就可以做的減脂菜單，那內容要有什麼什麼什麼，這樣的指令呢，你才能生成出真正符合你自己需求的這個運動菜單，然後要麼把它送出給大家看一下。好，這樣呢，它就依據你的需求跟你的條件，幫你生成出適合你的這個運動菜單。好，基本上呢，第一個技巧的使用總結呢，就是我們要賦予 AI 一個專業的角色，讓它以這個角色來回應你，而不是單純的當做搜尋引擎或是簡單的問答使用。再來第2種的 AI 使用技巧呢，就是用來比較一些內容，比如說大家最常會去比較的就是什麼東西跟什麼東西的比較，那像是比如說你可以說幫我比較 iPhone 16 Pro 跟17 Pro 有什麼差別，這是大部分人的用法，但是呢實際上呢，這樣的用法其實也沒有什麼太大問題啦，只不過如果我們想要讓它更詳細更符合我們需求的話，你可以像這樣子講，請用表格比較 iPhone 16 Pro 跟 iPhone 17 Pro， 欄位包括什麼東西，然後以及你想要知道的為什麼值得或不值得升級，然後最後呢再請給我一句總結的建議，用這樣方式會得到你更想要知道的答案，而這樣得到呢是比較廣泛的資訊的內容整理。好，我們來分別送出給大家看一下。好，我們來看看2個指令生成的差別。好，左邊呢，這是我們簡單只是講說比較 iPhone 16 Pro 跟17 Pro 的有什麼差別。好，那這邊呢有講說 iPhone 16 Pro、iPhone 17 Pro 怎樣，然後基本的這種規格比較啊，然後這邊有主要差異跟升級點，然後下面整理的就只有講說值得關注的3大升級重點有什麼，那購買建議大概是怎麼樣。然後這邊呢還有講下一步建議，如果你還想要進一步的比較相機功能的話，它可以再列出這個具體的畫質的差異。然後我們來看一下比較詳細一點點的這種指令生成出來結果呢，這邊呢比較表呢會按照我們的需求來整理出來，比如像是規格差異、價格、適合族群，然後值不值得升級的這個理由。好，我們來看一下上面呢是這個規格的比較，然後我們再往下看適合族群的分析適合誰，然後為什麼值得或不值得升級，有沒有？我覺得光是看完多了這個適合的族群跟為什麼值不值得升級，最後再給你一個小小的總結，基本上看完這樣子呢，你就不太需要再去問 AI 相關的一些問題了。那像這邊的話，你可能還需要再反覆的去針對缺少的部分反覆的去詢問，所以呢你只要再多個2-3句去問他，得到的答案呢會比起呢單純這一句好的非常非常多。再來第3個使用 AI 的技巧，就是讓 AI 來模仿你。比如說你今天如果是社群經營者，或者是你想要回信的話，那像是以社群經營者，你可能會請他幫忙寫一些文案嘛。那像是如果我要寫說周一喝咖啡的科學理由的新的 IG 文案，那我這樣把它單純送出，這樣呢基本上沒問題，它會產生一個不錯的 IG 文案。但是呢是不是適合你的，這肯定是不是，畢竟呢你自己寫 IG 的文案或是其他社群的文案，一定都會有符合你自己的一些語氣或者一些用詞，所以這時候其實我們可以提供他一些你寫過的案例，然後讓他去作為參考，讓他用相同的風格來寫一篇同樣的這個主題的 IG 文案。像比如說前面呢，你可以給他貼文1、貼文2、貼文3，然後呢讓他按照這樣同樣風格語氣分析完之後，再去寫出你要的這個主題的 IG 的文案。好，我們一樣再把它送出。好，左邊這邊生成出來的主題呢，你看它準備了4種不同風格的 IG 文案。為什麼會有4種不同風格呢？因為呢，他不知道你平常是用什麼樣的語氣啊、表情符號啊，或是大概用什麼樣的格式，很難幫你寫出跟你一樣的這種 IG 文案。所以這時候你可以去提供一些你曾經的貼文，讓它作為範例來模仿你。所以你看這邊上面呢會去分析你的語氣啊、句長啊、使用習慣、收尾方式之後，然後再產生一則新的貼文出來，用這樣的模仿方式呢，去寫出來的貼文呢，就會比較貼近你原本在寫作的方式或者是文案的內容。即便呢，可能有一些用詞還不是那麼符合你的習慣的話，至少這文案內容可能至少7-8成以上會是你原本在寫的這種習慣的方式。那你就只要稍微再調整修改一下，就可以拿來用咯。所以像是處理客訴回復信件也是一樣的。
你要讓 AI 來模仿你的一些語氣，或是你需要的語氣。所以像一般來說，如果你只有直接給他說客人的這個問是什麼內容，然後請他幫你回復客訴信，我們可以看看他回復的內容，只能說像這樣的回復應該也沒有什麼太大的問題。但是如果我們跟前面在制作 IG 的貼文一樣的話，先給他一個範例之後，最後再請他按照這個客訴的內容來回復的話，這樣呢就會按照你以往回復客訴的這個方式來回復，就會有差別出來了。然後我們一樣送出來看看，你看我們左邊這邊跟剛剛我們在生成 IG 貼文是一樣的。如果呢你沒有給他一個範例的話，他就會多準備幾個不同的範本給你。但是呢這個跟你以往回復可能會不太一樣。那這邊呢我們有準備的案例給他，他一樣會就先分析，然後最後呢直接產生一組這個回復的內容給你。而且呢這是參考你原本就已經回復過案例的這種風格啊、語氣、用詞等等。基本上呢透過模仿得到的這個內容呢，可用度至少都是7-8成以上的，你只要稍微再微調一下或確認一下就可以拿來使用了。所以呢如果要用在幫你回復什麼樣的內容的時候呢，提供案例給他模仿，這是一個非常重要的技巧哦。第4個技巧呢，就是要怎麼使用 AI 來定制計劃。大部分的呢要使用 AI 定制計劃呢，也可能會像這樣子，一句話很簡單的就告訴 AI， 比如說我想要在3個月內學會基礎日文，請給我學習計劃。好，我們先把它送出。你會覺得呢，其實這樣講好像也沒什麼毛病，基本上 AI 就會按照你的講的這個需求，制定一個呢3個月內學習基礎日文的這個排程給你，讓你去怎麼去學習。可是你要想哦，如果你要學會一個基礎日文，你這個學會的基礎日文，你的目標是什麼？你想要用在哪裡？這也是蠻重要的。像這樣安排呢，是從零基礎達到 N5 的這個程度，基本上有點像是為了考 N5 而去排的這個計劃。針對基礎日文來說的話，當然也是沒什麼毛病。但是呢，是不是你的需求了？這當然是打一個問號啦。所以如果你想要透過 AI 來幫你制定計劃的話呢，不要只有告訴他你的需求，然後直接讓他去定制這個計劃。我們應該要這樣子，比如說我想要在3個月內學會基礎日文。然後呢，你要告訴他，先不要給你學習計劃，請用蘇格拉底的方式問你5個必要的問題，比如像是目標啊、每天的時間、預算、學習偏好，是不是可以語言交換等等。然後回答完之後，再去制定呢幾個符合你的這個計劃。好，我們可以像這個把它送出。你看前面呢就會先問你5個關鍵的問題，比如說具體的目標是要幹嘛，起始點是什麼，就是你的基礎在哪裡，然後你可以投入的每天的時間，然後你可以投入的學習預算有多少，然後再來像是這種學習的偏好跟互動意願。回答完之後呢，他就按照這5個回答的內容來幫你定制這個計劃，這樣呢才會真的去符合你想要的這個內容，以及呢適合你的計劃。你看我回答他的呢是旅遊需求，然后零基礎，平日每天30分鐘，不要有預算，那我自己練習。然後你看他就按照我的回答，然後給我的新的計劃出來了。相較於剛剛這邊呢，就比較自式的學習日文的順序，但是這邊就會按照我的實際需求幫我去做調整。特別是你看他有講，如果呢你看不懂平假名，最多是不懂文法而已，但是看不懂片假名，你真的會餓死。因為呢，確實日本呢很多菜單、藥妝店的商品啊、車站啊，都是一些外來語的片假名，所以呢，你片假名的部分確實是一定要背熟。這樣你去到日本才至少念得出來，或比較能看得懂。然後再來它的計劃，你看就是比較有趣的一些學習的方式，不會是單純要你去一直背這50音啊，或是背什麼單字。再來學習的方式，計劃2，你看它有建議你可以去使用什麼 app 來搭配。然後最後呢，像菜單的部分啊，你可以搭配 Google 圖片搜尋啊，然後可以片假名的特訓要怎麼做啊，關鍵字跟數字的日文啊。然後像以旅遊實戰來說呢，你可以去多練習辨認出口、車票或是驗票口這些真正比較實用的。它的重點呢就是讓你生存率最高，不會餓肚子，然後比較不會迷路。缺點呢就是口說能力會比較弱，但是呢，如果你單純只是旅遊要視覺上的辨認來使用的話，學習這些呢會比較實用一點。所以你今天如果想要用 AI 來幫你創造點子或是一些學習的計劃等等，你就必須要讓他用反問的方式得到答案之後再幫你制定計劃，這樣呢就比較會符合你的需求。再來第5個 AI 的使用技巧，就是讓 AI 去更新它自己的答案。這個技巧呢，我覺得是5個技巧裡面最重要的一個。比如呢，我們以翻譯來作為範例好了，大部分人呢如果要請 AI 翻譯一個內容，大概就是這樣講啊，把這段文字翻譯成英文，不用太口語化。然後我們先都把它送出。好，基本上呢 AI 就會給你幾個版本，然後讓你去參考。
那大部分人呢就會止步在這裡了，就是直接看哪一個風格是你要的，然後就直接複製下來，拿去做使用了。但事實上呢，我們可以再繼續調整，比如說你今天是想要改寫成美國年輕人自然會說的語氣，那你就可以把這個需求直接告訴他，然後讓他去再做改寫，然後得到答案之後呢，你看這個還是一樣有好多個答案，這時候你可以讓他再去反思，比如說如果只選擇一個版本，你覺得哪一個最道地，以及呢還有可能再修改什麼嗎？然後我們可以再把它送出，然後你看他會按照我們講的你覺得哪一個最道地的這個說法，然後他幫我們選出一個最終的修改版本。那下面也有講說為什麼要這樣修改會比較好，這時候你覺得他就是給出最好的答案了嗎？其實你可以讓他再去反思一下，比如說你就直接問他說，你認為這是最好的答案嗎？然後把它送出，這樣一來呢 AI 呢就會不斷的更新再更新這個版本，直到優化到一個極致之後，你再把它拿去使用，或者是呢你可以在這個升級的過程中呢看一下 AI 是怎麼反思自己，以及呢怎麼調整這個答案的，對你來講呢也是一個學習語言的一個方式，變成用這樣反思的方式其實可以得到蠻多答案出來的，但這些答案都是對的，它並沒有哪一個是錯的，只是用法不同。比如說你看我跟他講說，你認為這是最好的答案了嗎？然後他說沒有絕对的最好，只有最適合當下情境的答案。就像我們前面講的，其實呢情境也蠻重要的，要看你是要用在哪裡，這必須要告訴 AI 你得到的答案呢會比較好一點。那這邊往下呢，他還是會再審視一次，看看哪些地方還可以再修改，然後最後呢再修改一個比較平衡的版本給你。那你就可以看一下這句話它翻譯的這樣子到底好還是不好，適不適合你使用，或者是它翻譯完之後你可以再告訴他你預備要用在哪裡，那你覺得這樣還可以再修改嗎？用這樣反覆調整之後，你得到這個答案呢會是更好的。當然我們這邊只是舉例這種翻譯語言的部分啊，那你今天如果是想要列出什麼行銷啊、寫履歷啊，或是寫什麼樣的內容的話，其實也都可以用這樣反思的方式不斷的去更新跟調整新的版本出來，直到了連你自己看了之後也找不到任何的毛病的時候，那這個版本呢應該就是最終你想要制作出來的內容了。看完上面5個 AI 的使用技巧之後，對於資深使用 AI 的人來說應該沒什麼差別啦，但是對於如果剛入門 AI 或者是使用 AI 一直不知道怎麼用的人來說，應該是非常的實用。當然除了上面提到的5個 AI 技巧之外，其實還有非常多使用技巧，之後有機會我們會陸續的再跟大家分享。今天影片我們就分享到這邊了，如果喜歡今天影片，別忘了按讚、訂閱、分享，還有開啟小鈴鐺。如果想要知道更多 AI 相關教學的話，別忘了在底下留言哦。我是阿湯，下次見，拜拜。